刚刚化验了一下是支气管炎，要做雾化吃药。小雀咳嗽了好几天了，一直没好。之前都是晚上咳嗽一下，但是昨天晚上咳得特别厉害，越来越严重了。每天2点到4点这个时间点，我们都不用睡觉的，所以我基本上是每天4、5点钟睡觉。他也睡不好，对，他主要是感觉喉咙里有痰，有很多痰，就是感觉咳不出来，呼吸不了的那种感觉。特别是躺下的时候，他一呼吸就把鼻涕里面的一些鼻涕吸到喉咙里面来了，就呛到他，就咳都睡不着。我们2个反正好几天就没睡觉了，今天来带他看一下。哦，就是最好不要发展到肺里面，就怕得肺炎，所以今天我们到市里面的医院来检查一下，看看有什么问题没有。白天很好，啥事没有。白天今天也咳，所以我今天有点紧张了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按住，按住啊！他真的采个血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忍痛能力还是挺强的，很坚强的一个小朋友，是不是啊？我们去玩啊！去玩。刚刚化验了一下是支气管炎，要做雾化吃药。哎呀，好，不舒服啊，宝宝。先给小雀吃个止咳的，好好喝。真好喝，每天流鼻涕流好多。我们去游乐场玩好不好？来，爸爸带你去玩一会儿，走。玩的乐不思蜀了哈，病都好了一半是吧？病都好了一半，别整这坏的，给砸坏的嘞！走，我们去吃好吃的，那里有好吃的，爸爸那里有好吃的。走，爸爸那里有好吃的，早上出门到晚上8、9点才回家。要喂他吃药啊，非常拿这么多药啊，所以说小孩子生病真的很受罪啦。快点好起来好不好，宝宝？